花100块钱搞了一袋子烟花，大家看这值不值啊？听老板说这个好像比较猛，我这有估计40-50年没有玩烟花了。哎，这个我玩过，这个不知道是啥啊？这个好像玩过是吧？3响。然后这个我觉得挺好玩的，你看我手上一个，我靠，声音还挺大的。过会儿搞几个玩玩。